小白，小白起床喽！太阳快要把你的屁股烤焦了。起床了，你那白兮兮的屁股已经登上大荧幕了。你们两个在干嘛？一大早就吵我跟周公聊天，赶快滚回你们的老窝啦！今天天气很好耶，蓝天白云，连青草都特别的绿。走啦，小白，我们一起去寻找传说中的神秘洞穴。对嘛，不要浪费独角兽的青春，独角兽的青春很容易流逝耶。小白，小白。我的青春流逝干你屁事！不要吵我，我要继续睡了。呛，小白，你的身体好 Q 弹哦，果然拥有青春的马配哦。小白，神秘洞穴可以满足你3个愿望，3个愿望，3个愿望。够了，你给我下来！小白，3个第愿望。一个愿望是知道了，我去就是了嘛。走走走走走，我们小手拉小手。你们根本没有小手可以拉小手。我的小手就在脚趾头左3寸的地方呀，你没看到吗？天哪，这许瞎小。这是小红。还有另一只叫小拿铁哦。我今天忘记喂它吃早餐了。你们两个把我带过来当他的早餐是吧？你真的很聪明耶。哇哦！才不要！他饿惨了。他饿惨了。你们两个畜生！你怎么还活着？小白，你应该已经变成食物了呀！你们两个不要闹了，到底有没有要带我去神秘洞穴？我想要许愿说啦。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，为了防止世界被破坏。闭嘴好吗？到底想要我怎样？等一下你就知道兔崽子，了。兔崽子。Yes， 我们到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洞穴吗？神秘洞穴，让我看看。嘿，进去洞穴里就可以许愿了。当你走进这个洞穴，就会发生不可思议的事哦。我不想进去，我在这里许愿就好了。小白，你要进去里头，神秘洞穴才会实现你的愿望呀。哈哈哈！加油啦啦！后会有期，小白。你不是别讲啥小？谁关灯啦？这是哪里啊？我在什么地方？干，他们偷走我的膀胱！